middle layer。然后另外有一个字眼，我们在设计一些软体的时候，我们常常会用到一个 concept 是 layer approach。所以一个 middle layer 指的是这样，就是我们在软体的元件里头，我们会有可以去做一些 module， 就是例如我现在，比方说我现在从这个东西到这边可能有一些连接，我可以从这个地方直接去存取，或者直接去读一些东西，呼叫一些东西 ，OK。好，那比方说我现在要面对的东西很多，我可能要 A、B、C 不同的 service、不同的 type 的一些 module 或者函式。我一种是在我这个 module 里头直接去 handle， 就是跟它呼叫，看到这个地方要怎么去呼叫它，怎么去跟它互动，我就写一个地方来处理。这边呢也是一样，这边有一些 interface， 我就跟它写一些东西来处理它。啊，有不同的东西我就写不同的东西，对不对？那我这个程式里头，如果后面这个东西一多的话，我是不是就要处理的事情就不多，就蛮多了，对不对？好，那刚讲的是程式跟程式或函式跟函式之间的一些介接的一些部分，就是我们常常会有一些，比方说从外头要取一些东西进来，或者要连到网络上去取一些东西 ，OK。好，那这个时候呢，就有一个 concept 可以用的，就是那也许我就把这些有关这种介接 interface 的一些东西，全部把它写在一个 library。那这个 library 呢，专门负责去处理这一种跟其他 module 之间 I/O 处理的事情，我把它写成一个 module。然后呢，这些服务我就来提供给这个程式有需求做这个事情的，你就面对我就好。然后我把那一边的一些 interface 把它整合变得更简单化的一个 interface， 我就这个地方跟他要就好。OK。举例讲，以后你们要写一些网络的程式，好，今天我可能写一个程式要去到网络抓一些资料，写一个 robot， 那可能不同的服务有不同的一些的界面，要做不同的 parsing， 要做不同的处理，那是那个，我们注意在这做这个事情。OK， 那这时候呢，一种做法就是我就可以把它给抽象化，就是好，我们说我们到服务去抓东西的时候，就大概就可以 concept 就可以列说，好，我要针对哪种类别抓东西，或者是对哪个服务，要给它下什么参数，把它标准化。那真正的不同的服务其实不同的定义的方式，那我就做一个 mapping。OK， 我只要讲说，哦，现在是要取哪一个的，然后我要我定义的那种的标准的那种的界面，那它就去按照真正的界面去跟它取东西，回来以后再包起来交给他。OK， 那这个家伙就是什么？是不是相当于就是 middleman， 对不对？所以我们说这是一种 middle layer 或者 middleman 这样的一个 approach， 或者是一个 broker， 就是它是一个中介者一样，就是它就是中间人。那好，我们再看，在我们系统里头有一个字眼叫 proxy， 你们有没有用 proxy？ 有没有？有没有人试 proxy 过？有用过 proxy 的举手。有用 proxy， 有一些少数。那我们系上的那个有没有一些
一开始的简介，如果有没有去 cover 说我们现在校园的环境啊，然后有些什么资源可以用，然后网络上面怎么使用这些的，应该有吧，对不对？那其中一环的话是，就是我们一般来讲在学校里头，哦，多数学校都会有设 proxy server。那 proxy 是一个代理服务器，一个代理，它也是一个中间人的概念。那比方说代理人的一个服务器，他说 proxy server， 说我加上一个 server， 对，服务器。那什么是代理服务器的意思？代理服务器就是你要什么东西，我帮你去抓。OK。好，那这个有什么用？它有用，就是在网络的那个使用上，有些时候我可以通过连到 proxy 来让那个 access 变快一点，就是，那它加快速度的一个方式是这样，就是比方说我们现在班上同学都在看那个一些网站，大家就 report 来 report 去说啊哪个地方有很棒的东西 ，OK。那 A 去看完以后，就 send 一个 knowledge 给 B， 把连接带给 B，B 就点过去去看，对不对？那这时候是不是大家都会到同一个地方去看？那东西会重复的，在网上，尤其这个东西跟我说，比方说那东西是在美国或者是在欧洲，那它就走 Internet， 就走到一个比较长的一个 traffic 过来。那 proxy 的目的就是。它做 cache， 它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 ，cache。一般来讲，一个 proxy 的一个最重要的用途，主要通常来讲最重要的是在做 cache。那当然，你 proxy 你也可以去做一些 filter 跟 transformation。像在中国的例子的话，它是 active proxy， 你所有的 access 事实上它会主动把你灌到那个 proxy 的那个机制里头，所以它就做了一个网络的长城，就是你任何的东西它都可以挡。那它除了可以去挡掉你哪些东西不让你看，做 filtering 过滤以外，它还可以做一个事情，它会帮你做 transformation。那 transformation 意思就是，比方说你明明打了雅虎。但是把你导到另外一个网站去 ，OK， 就明明你导一个 A， 但是你看到的东西可能是 B， 那个是 transformation。那 OK， 那刚讲过了，就是最重要的是在 cache。那所谓 cache 的意思是这样，就是说，比方说刚刚讲那个例子，那 A 看完一个资料以后，把这个连接丢给 B， 让 B 去看。那 B 点那个连接的时候，如果没有 proxy 的话，它就直接一样到那个网站原始的位置去抓东西，对不对？去 access， 通过 HTTP 去 get。那如果说你的 browser 有设定 proxy 的话，你们看你的 browser 有个地方可以设定 proxy。那如果你设了 proxy 的话，它是这样子，它的所有的 access。它会直接先到 proxy 那一台去跟他要 ，OK， 那 proxy 那台 server 就会判断说你要的东西现在在那个地方有没有一个副本，就有没有在 cache 里头。如果有 cache 里头，它就直接拿 cache 的 value 回传给你 ，OK， 那这样是表示你就不用上到网际网络，就是你只要 LAN 在 local 的地方就解决掉了，那就快，对不对？也就刚刚的例子，比方说我们在同一个实验室，同一个自控器，那 A 的电脑，假设我们系上有设一个 proxy， 那 A 往外抓东西，回出来资料就在我们的 proxy 里头了，对不对？那个在里头了。好，那 B 要去看同一个网页的时候，也是这样跟 proxy 要，那 proxy 看说这份东西我已经有了，那就不用再去跟原始地方要，就直接把那个东西回出来。所以你第二个人看的时候就不用等了，就非常快。
OK， 好，所以这个是所谓一个 middleman， 就是这个是一个蛮 general 的。那 layer approach 的意思就是我们在设计一个软体的时候，就会想说，我这个功能我可以把它分层次，把一些模组，我的程式模组就把它分成几个 layer。OK， 那这时候我的设计会比较干净一点，就是弹性会更大一点，以后要做变化的时候更容易做变化。OK， 举例讲，我原先的程式，举例讲，我如果原来没有做这一层 layer， 那我所有变化直接在这个地方变，对不对？都在这个地方。我现在如果做 layer approach 的话，我假设这个软体做一些变化的时候，这时候我改这一层不用改这一层 ，right， 对不对？这里的程式码是不用变，只要改这一个地方就好了。你就不用整个系统 mix 在一起，整个系统就要改，不用全部抠。那这样就有一个好处了，就是比方说我那个地方是 run 在那个地方，那例如你们到后面 OS 的都会学到 dynamic linking， 就是那个 dynamic linking library 那个东西，变成说我动态的时候再去下载一个 library 来 bind。那如果我就下载最新版的 ，OK， 那我的 server 程式那个地方就不动，我就是一直 run 到那个地方。那或者说我每次要执行的时候，它就可以办得到一个比较新的一个版本，不用再去 compile 那整个程式。OK， 这个是介绍一下这个 proxy 这边的概念。好，那我们现在来讲 buffer 的 I/O 也是类似，是类似的概念。如果你要做一个 cache 的一个机制的话，你就会有一个医学要做的事，你要去管理那些 cache 的东西，那就是一个 cache space 的一个 management。如果你做 buffer 的话，我们就最 critical 就是 buffer 的 management， 对那一块 buffer 的一个管理。那通常一个 buffer management，在 file system 里的一个 buffer manager 那一块地方，它会牵涉到的事情就是它会有一些复杂度。它牵涉到的事情是，第一个，这个 buffer manager 是不是要管整个一个大空间的一个 memory space？ 这个是系统你预设，比方说你现在设定不是预设，你设定说，我系统的哪一个记忆区当做一个 buffer， 来做一个 file system 的一个 buffer 区 ，OK？ 那这个 buffer 是好几个 process 可以共用，对不对？因为我程式里头，我的那个系统里头可能有好几个程式要跑，那大致上是共用到一个 buffer 区，就是那，所以这个 buffer 区里头，它可能会涵盖的这个 buffer 区里头就涵盖了有不同的档案。比方说，我最简单的，我把 buffer 区分成几块区块，那这个地方可能是我 F1、F2，例如，好，那当然事情不是那么简单，它可能还要用复杂一点的方式来做，然后不是每个大家 size 都是一样的 ，OK， 那 anyway 概念上就是我需要管理说我有哪些的 FD， 就是我有哪些的 FD。有哪些 file 的那个 lambda ID？ 那每一个呢？你看这样的话，你对每一个单一，我们现在就来看单一的。对一个单一一个 file 来讲的话，我是不是需要一个 file pointer， 我一个结构，一个要知道这个，对不对？因为这就是我的想做的 file pointer。所以有几件事情，一个。我需要意识到说，我现在是哪一个 file D？ 那然后呢 ，maybe 我就直接写在概念是这样，比方说我这个是 FDI， 我就记录了，然后它的这个 FDI 的真正的 pointer 在哪边，你要记得嘛，对不对？你也不要去记得说我现在在 buffer 区里头的那个位置是哪里 ，OK？
那你还要另外记得，比方说类似我们刚刚那边的一个 bubble point， 我要记得我现在我的 offset 是在哪边。一个来记得是我绝对值在我的那个 while 里头，我对一个 while， 我对某一个 while 开档以后，我开始读东西。我经过几次读了以后，是不是有一个 current 的 cursor 一样概念？我现在在 while 里头的哪一个 byte 的位置？我下一次读就从那个地方开始，对不对？我们 while I/O 都是 stable， 你第一次读它1000个 byte， 第二次读它500个 byte， 第三次读它300个 byte， 这时候你的位置就是在1800个 byte 的位置。你再读就从那个地方开始，看你要读几个 byte，right？OK， 好，所以你要记得那个叫做 offset， 就是你是从头来看的话，你是在第几个位置。好，那你需要一个 point 来记得说你在于那个 bubble 里头的位置在哪边，然后你又有一个 point 来记录你那个bubble 区间是从哪里开始。那当然，你可能还要记录一个 end 的位置，例如你还可能还会有一个 end， 一个记住这个 size 就好了。